草屯镇农会与农会广场举办106年台湾稻米达人冠军赛颁奖典礼暨在地米食异国料理成果发表活动。农会表示，希望借由稻米竞赛及米食料理来推广优良品质的稻米，鼓励民众以创意多元的料理方式增加米食食用比例，进而达到永续健全的稻米农业生态。草屯镇农会办理106年稻米达人冠军赛颁奖典礼暨在地米食异国料理成果发表会，在青春悦耳的陶笛声中展开序幕。农粮署副署长林立芳、幸福农业处副署长林美珠以及农会李监事多位来宾也应邀出席与会。今年竞赛分为台湾好米组以及台湾有机米组，比赛过程激烈，最后台湾好米组冠军由李启元先生获得，亚军为林志南，季军为李国章。其中李启元先生种的台根九号米更是冠军常客，非常不易。这也很荣幸，我们草屯农会比赛也是让我去拿第一名。我们的财政方式，我们是都有配合我们农会这边请到那个专家来给我们指导。第一点，如果要种好米，就是说你不用计量。施肥的方面吼，拢爱非常的小心，非常的注意。我咧栽种迄块土地是比人较特殊，就是讲我因为活泉有泉水，所以讲因为我冷度有够吼，嘛较无病虫害，对咱这个米的米质嘛会较好食。草屯镇农会表示，草屯稻米产量居南投县之冠，九九峰下水源充沛，纯净可说是水稻故乡。而农会每年都会举办稻米品质竞赛，希望以竞赛的方式增加农民种植用心，进而提升稻米品质。草屯地区是在台湾的中心，也是台湾的心脏，那是一个好山好水的好地方。我们乌溪流域流过我们大草屯地区，灌溉了我们非常肥沃的草屯平原，还有一个九九峰把我们这个水气啦、空气啦做得很干净。那我们后面一座大山合欢山，所以我们草屯农会的台梗九号在台湾颇具知名度，我们就把它定名为合欢米。那这个在市场是叫好又叫座了。那我们今天很感动，就是说有很多的贵宾来到我们这边参与今天颁奖的典礼。然后特别要推荐一下我们今天冠军米的得主，就是我们李启元先生，他是我们草屯的稻米达人，年年都是名列前茅，今年又由他来拿到冠军。县府农业处副处长林美珠表示，草屯镇农会举办稻米竞赛，让农民做良性竞争以及种植技术上的切磋，用心值得肯定。同时举办在地美食异国料理研习活动，对于提升大众对米食的热情与喜爱更有帮助。草屯农会真用心，利用这个稻米竞赛，互相这个栽种稻米的技术切磋，然后让咱的稻米栽培品质来提高，并利用到这个创意料理米食，将这个米真好的米经过真好的料理，然后让咱消费者会当品尝到上好的米食，在地优质的米食。那我们有做那个日式的鳗鱼饭，好，我们还可以来做那个寿司饭，再来我们邻近的那个韩国的那个韩国烤肉饭，好，甚至于我们隔壁的香港的煲仔饭。所以说我们台湾的米食真的很好，好，我们正在给它推广出去，好，现在尤其是新南向政策，很多那种太那个东南亚的国家来，好，我们都用台湾的在地的那个米食食材，好，来做哦他们异国的料理，其实客人的反应也都很棒，哦，所以我真的说我们的东西不比人家差，甚至于真的可以站上世界的舞台。草屯农会表示，未来将继续推动稻米达人竞赛，与鼓励农民提升种稻技术以及推广米食活动，让草屯优良品质的稻米能够行销到全世界。